比赛会场上满满都是学生，不论是比赛当中的同学，或者是在旁加油的队友，都希望在这次秋季县长杯桌球锦标赛中拿到好成绩，为学校争取光荣。不会，不会，不会，加油，加油！小朋友，你对今天的比赛有没有信心？我有。为什么很有信心？因为爸爸已经跟我说过要好好打，我相信如果我专心好好打的话，应该可以拿到一个比较好的成绩。平常会在学校练球，每天早自修都会来练。是哦，所以你对今天有没有很有把握？有。那你想要打到什么样子？前五。因为桌球的刺激性较低，所以很适合各年龄层来运动，所以这回参赛人数有比往年多，而且这回国中组以及高中组前三名的学生也会代表云林县参加明年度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为县内争取荣誉。那今年报名的学生现在接近差不多550个，那因为秋季县长杯它是每年比较不一样的比赛，它会作为全中一的选拔，那刚好明年110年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在云林，那我们今年的选拔的选手选拔完，那他就要代表我们云林为云林夺牌。桌球除了单人赛以外，还有针对双人进行的团体赛，而在过程当中除了要非常注意比赛中的变化，也很考验同学间的默契，是相当的不简单。双打他比较需要两个人的默契，然后脚步的移位，两个你要怎么去配合自己的队友，然后队友的打球的特性是什么，他的球路是什么，我们要互相配合，一个人做球，一个人起板攻击，互相配合，然后你必须去了解队友他的特性是什么，这样才会变成一个好双打。如果搞不清楚，两个常会撞在一起，那双打就很容易失误掉。希望透过这回的竞赛，能够让这些桌球好手未来为云林打拼，把奖牌留在云林县内，让大家一同享受这份殊荣。记者刘德采访报道。